好的，同学们，我们现在呀就来先写一下底部的工具栏功能。我们这边呢先不写商品收藏，后面再来实现这个效果。OK，咱们把它截一下图。那能看到了，这个结构呢，它其实是固定在详情页面的底部的，是不是这样子呀？那么里边呢，会放5个选项：客服呀、分享呀、购物车呀、加入购物车和立即购买这些选项。那结构比较简单，老师就来快速实现了。OK。咱们先回到标签当中，找到详情页面的标签就是它了，点进去。那么在最下边来一个 View 标签，底部工具栏对吧？叫做 BTM 底部to 工具栏，然后里边呢它是有5个元素的，咱们来写一下了。先写它们公共的元素View 标签，我来一个 to item，OK， 来一个下划线 item。那第一个里边呢，可以先放一个图标，我来一个 view 标签，然后再来一个是 icon font，OK， 再来一个 icon 客服。那第一个呢是这么写哦，客服。好，再来，那第二个的话呢，放一个名称就好了，对吧？就叫做客服吧，联系这个字儿咱们删掉，这第一个。那么2、3 ，OK， 4、5， 4跟5的话呢，很简单，就放文字就完事了。OK， 所以给第4个加个名字，叫做加入购物车。同时呢，类名呀也做个区分。我来一个 button，BTN 再加一个 cart 购物车。那第二个呢叫做立即购买，来一个 BTN， 那么再来一个 buy，OK， 立即购买。好的，那写好之后呀，咱们先看一下标签有没有出现，保存。好，最底部。同学们看到了吧？效果都有了啊。那紧接着呢，给它加定位贴在底部。OK， 我现在呢就打开这个样式文件，然后在右边放一放。那么再把刚才的标签结构呀，在样式里边都写一下。第一个是 BTM2， 这第一个。那么里边呢，先放个公共的元素，叫做 to item。OK， 那同层级下呢，就到这个加入购物车了。那么还有这个立即购买 ，OK。那首先呢，给副容器只有它，咱们先加一个固定定位然后呢来一个 left 0，再来一个 button 0，底部为0。那么当这个快捷元素加了绝对定位和固定定位之后呢，都要主动举一个宽否则它的宽度就等于内容撑开了。那么高咱们再来一个90的 RPX。那最终给它加一个背景颜色加一个白色。好的，那写好之后呀，给它再来一个伸缩盒子。那么里边的前3个元素呢，所占宽度比较小，我让它来一个 flex 1，OK。那么后2个占的比较宽，咱们写一个 flex 2了 ，flex 2，两个都是flex 2。写好之后保存，一起来看一下吧。同学们，是不是在这儿能看到有效果了呀？好，那紧接着给它微调一下了。咱们再来，首先了咱们是给到每一个这个公共元素加一个样式伸缩盒子让它在一行上显示。那此时呢，这个图标跟文字会在一行上显示的。但是咱们再来做件事儿，改变它主轴的方向flex direction 变成上下的方向。你看，那加好它之后再保存。你会看到它们又重新上下来排列了。你看是不是这样子的呀？但假如说了一开始你没加它的话呢，那同学们看一看，你看是不是这2个就并排显示了呀？那是不对的。OK， 那么往下走，咱们让它的元素呢做一个垂直居中，还有一个水平居中。好，然后呀，咱们把这一套代码呢复制一份给后2个元素也添加上去。然后呢，咱们再来给后2个元素呢添加不同的颜色。那加入购物车是一个橘黄色的 ，OK。那字体颜色是一个白色。font size 呢大一点点，30的 RPX。最终 font 位600，加粗一下。然后呢，把这个样式复制给到最后一个按钮，添加上去。但颜色需要改一下粘贴那写好之后按下保存，再观察咱们的屏幕。你看是不是效果就比较相像了呀？
好，那剩下要做的是呢，把一些文字变小一点点，图标也换成一种真正的图标。OK， 那图标呀，老师从这边来做检查了啊。OK， 在这里边选到这个元素，分享在这里啊。那么上边有这些图标类名，那同学们在写的时候呢，也是直接抄就可以了啊，这块没什么好讲的。找到第二个，把它替换一下，它的名称是叫做分享。咱们再找第三个，第三个是叫做购物车，它的本质是个超链接，咱们后面再改。然后呢，咱们找一下这个图标，找一下购物车的啊，很简单 ，icon 杠购物车，把它替换一下，在这里粘贴保存，写好了，看一下样式吧。哎，你看效果呀都出现了，那么文字呢就变小一点了。回到公共的样式里边，我来一个 font size 啊，弄来一个24的 RPX， 这个很小了，保存，再来看一看，对吧？啊，文字有些改变。那同学们，你刚才呀给底部用了一个固定定位，你看它现在啊就挡住了页面的一些内容了。你看我往上拖已经拖不动了，所以呢，咱们需要给这个最外层容器配置来一个 pending button。是90的 RPX， 把它撑上去。那这个 pending button 值跟你的这个底部工具栏的高是保持一致的啊，都是90。那么写好之后再来看一下，哎，你看，那现在就没有再挡住了。好，那紧接着咱们开始呢，给每一个按钮呀都添加一点小功能。像第一个客服，咱们看一下，点击它，哎，弹窗。同学们，这个窗口应该还记得啊。它是我们调用 button 按钮的一个功能实现的，通过指定不同的 open type 就可以实现这些功能了。咱们来写一下吧。回到咱们的标签当中，哎，那同学们，咱们刚才写代码的时候用的是 view 标签，对不对？但现在呢，你要把它变成一个 button 按钮哦，可以改变。我们可以呢把 view 标签改成按钮标签就可以了。但是我总担心按钮存在很多的默认样式，一些间距等等，就没那么好改样式。所以我建议呢，用种障眼法来实现什么障眼法呢？哎，同学们，我在客服下边我会放一个按钮按钮，然后呢来一个 open type，OK，那么它的这个值就叫做联系客服。那么 open type 等于 contact， 里边我写个1，占个位置，保存。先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好，同学们能看到客服下边的这个按钮吗？很小很小，对吧？没关系，我点一下，哎，你看能弹窗，就表示呢功能是有的。但现在我不想看到这个按钮呀，而且呢，我想的是点击客服或者图标，你弹窗的功能就是按钮的功能。那同学们，这个效果相当的好做。我一样的在客服下边放一个 button 按钮，等一下呢，给它这些样式把透明度全部变为0，把宽高变成跟复元素一样宽高，是不是就可以了呀？好的，那现在来加一下。那么这个呢是他们统一的复元素，看着了给它加一个相对定位。好，那么里边有些 button 按钮，给它们加一个绝对定位 ，top 0，来个 left 0。然后呢，宽100%，跟复元素一样宽，跟复元素一样高。好，那最终来一个透明度为0，那我们就看不到它了。OK， 保存。那样式写好了，咱们看一下。哎，你看左边看见的是客服，对不对？但本质有个按钮，我点一下，哎，是不是触发了呀？已经触发了。那同样的，第二个分享功能也是这么做。所以呢，回到分享里边，咱们在这儿加一个 button，OK， 来一个 open type。那么分享很简单，叫做 share， 哎，就是它了。那写好之后呢，样式也不用管了，因为刚才加的是公共的样式。那么写好了保存，再来试一试。点一下分享，哎，是不是可以了呀？好，那么最后一个购物车，那这个按钮呢，它其实是个超链接，点击之后会跳转到购物车页面。我们呢就把一个 view 标签改一改了
在这里边来一个 Navigator， 把它名称复制放一放，再加一个 URL。OK， 那么来一个 Pages， 购物车页面叫做 Cart， 那么里边的 Index 保存。那么这块也写好了，咱们试一下吧。我点击购物车，哎，同学们，它现在能跳吗？跳不了，对不对？哎，咱们看一下，我们这个单词有写错吗 ？URL 没有写错，哎，路径可能有错，是不是？咱们检查一下，从这边走 ，cut， 哎，也没有错，同学们发现了吗？那这到底是为什么呀？你看单词路径都没写错，那么凭什么说点击它就跳不了呢 ？OK， 同学们，如果你还记得超链接的相关知识的话呢，那么这个问题很好回答。同学们，咱们先想一下，购物车页面是不是一个 table bar 页面什么意思？看一下首页你就知道了。哎，同学们，购物车页面是不是存在于 table bar 上的呀？好，那咱们之前在讲到这个超链接标签的时候呢，有些小细节哦，我重新点一下这个基础文档。那么咱们找到这个超链接 Navigator， 在下边，哎，就它了，点进去。同学们还记得它身上有这些 OpenType 吗？看一下这些值同学们，之前咱们用的都是默认值哦，叫做 Navigate， 它表示跳转到应用内的某个页面，但是不能跳 Table Bar。哎，同学们，是他说的。那咱们刚才跳到购物车，是不是就是在写这个属性？但又想跳到 Table Bar 购物车页面呀，所以呢就违反了它的一个规则了。那么往下看，用谁呢？用这个 Switch Tab， 哎，跳转到 Table Bar 页面，哎，同学们，是不是它了呀？所以要给超链接加上一个 OpenType 等于 Switch Tab。咱们现在来补一补。那么找到超链接，这里来一个 OpenType，OK， 等于 Switch 切换了吧 Tab。好，那么写好之后按下保存，咱们试一试。回到界面当中，那么让它先切换到详情页面。那么紧接着点击购物车了，我来走一个，哎，你看是不是发生跳转了呀？已经跳到购物车页面了。好，重新编译。那么最后呢，我给它底部工具栏加一点上边框你看一下，现在没有上边框，可能看不到它的区域在哪儿了，就没那么直观了。所以我回到外层的容器上，在这里 BT 加上边框。那么来一个比较浅颜色的CCC，OK， 保存，最后再来确认一下吧。好，同学们能看到边框线已经出现了。好的，那么此时咱们还剩下2个按钮还没做，那下一节课就来实现这些功能。